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年近40赵丽颖为何越来越有少女感？中年女人真正快乐3个秘诀。少女感是种很奇妙的气质，不用于少女。很明显，上图左边2位姑娘是真的少女，而赵丽颖不是。我们不会说真的少女通常12至20岁有少女感。少女感是种很奇妙的气质，不是仅指看上去年轻。比如，仅差1岁，同样不到40的杨幂，看上去就没有赵丽颖有少女感。与少女传统上对应的是妇女，或者《红楼梦》中挂在嘴边的妇人。贾宝玉说少女是珍珠，妇人是鱼眼珠子。可是鱼眼珠比珍珠差在哪儿？跳出世俗的价值，回归本真，一个没有光，一个有光。嫁人生子后，女人往往被家长里短、柴米油盐的琐碎欲望所困，变得发福油腻不快乐，渐渐眼里失去了光，一天天枯萎老去。而有少女感的女人，似乎能够跳出时间的轮回，永远生机勃勃地活在自己的次元空间里。年近40的赵丽颖就是这样。如今，不要说太奶奶辈流行的3把刀木漆簪，即使是把非遗千年古味的3软细木雕工艺品装饰在头顶上，她不但没有被衬得老气横秋，反而被拖得愈加可爱娇嫩有生机，不仅看着不土气，反而高级时尚又大气啊！好神奇的极致少女感啊！你呢？心理学家托德·卡什顿在《好奇心》一书中写道：我们把生活看作一个愉快的探索、学习和成长的旅程，而不是去拼命解释和控制我们的世界。岳问认为，这颗不断探索、学习和成长的心，就是少女心，而少女感就是被勇于尝试新事物、勇于克服困难中获得的无限快乐所滋养出来的独特魅力。有少女感得有真正快乐起来的能力，而中年女人想要快乐的从这3点出发。勇于探索。智者说，如果有一天你开始对新鲜事物不再敏感了，那就证明你开始老了。勇于探索不是说大胆尝试各种医美狠科技，让皮肤短时间变紧致、光滑细嫩如婴儿，而是不屈从于什么年龄该做什么事，对万事万物始终抱有好奇心，仿佛少年一般。如今已经凤凰涅槃成飞天侍后的赵丽颖，依旧日常欢喜雀跃地去捕捉每个细节，发现它这里面都有东西。抬头看看戏台的顶，它这有很多那种雕刻，木艺的雕刻在上面，很多细节，很多的图案在上面。举起相机给很少见的大花瓶拍张照，然后尝试一下用大锤子敲击花瓶，用心体验里面的制作环节。我以为是敲一锤可以碎掉一片，但其实它是需要一点一点敲，让它里面的碎片一点一点破碎，慢慢的越来越重了。好奇心也是一点一点的培养，并非一口吃成胖子。锤子越来越重了，它要均匀的去敲碎每一个部位，它不是像我看到的，以为直接这样抡起来锤就可以了。累了就蹲会儿笑一会儿。打开一扇门，似乎总有一个新的世界，可以让他满心欢喜，露出小女孩那坦率质朴的笑颜。我们何不也试试用好奇的眼睛，重新发现一点点不一样的世界呢？不断学习，一直坚持学习力的人容易有少女感。当人的内心处于孩子般的世界，就会相对开放，乐于吸收容纳一切未知。因为我都是头一天必须要做功课，因为一个角色最重要的是你要看到他的灵魂，所以最关键的还是说你从心底去相信这个角色，你做出来的一切自然的一些行为它才是成立的。赵丽颖不断的学习，主要体现在她热爱的表演角色灵魂里。从《陆贞传奇》开始，那时候还比较稚嫩，能让大家看到他身上那种倔强不服输的劲，
包括后面的知否，是让我人生当中的一个转折。我学到了很多东西，上了一堂课。还有，作为剧圈女王，赵丽颖几乎每一天都在学习，从未停止。出道18年，她饰演的角色集齐了王侯将相、士农工商、神仙妖魔，还在继续。她没有让自己停留在千篇一律的偶像角色里吃流量红利，而是不断学习，突破进取，然后才有了飞天奖荣誉这么好的事情发生。大多数成年人往往把自己困在经验铸成的城堡里出不去，如此一颗保守封闭的女人心，很难焕发出新的活力。正如明兰所说，依我看读书无用这句话就是骗人的，不过是那些男人们希望女人们一辈子浑噩愚昧，乖巧听话好摆布。鱼眼珠子浑噩，颜如玉活在书中，诗书自养气质，学习不如就从每日读一点点书开始吧。真实成长，真实的成长意味着克服了困难，发生了改变，得到了升级。人往往会在这样的过程中获得成就的幸福感。在否定中成长，难度更高，所以得到快乐幸福的感觉更强烈，更加滋养少女感。比如早年长着圆脸又不太会说话，仅凭一腔热血勇闯娱乐圈的赵丽颖。当然，她这样高阶质变的成长也是从一点点量变积累起来的。我想冲在前面，我想开拓，我想突破，我想有一点点不一样，一直在超越的那个人是平庸的自己。正是每天都想着做着要有一点点不一样，才成就了赵丽颖今天的真实成长，同时有了成就感，自然开心。我不艰苦，我特别开心，就这样一天天如孩子一般有使不完的劲儿。心似少女，力似少女，形和相自然也趋同于少女，此谓少女感的由来。世界无需我们拼命的解释和控制，我们只需一点点愉快的探索、学习和成长，如此便永远恰同学少年，风华正茂。你怎么看？